是你，你就还嘞，你跟瑞德哥赶快可以呀。安尼哦，你就叫你瑞德哥来给你照顾啦。真正哦，恁祖囡哦，拢唔知影偷感恩呢。房卡，哎，房卡，房卡，伫你遐。查甫人是无良心吗？我做到呢，佮叫无良心嘛？哪了我给你等一下，我今晚随你去找瑞德。好的样的呀！阮兜的人若知影我啉酒醉，会就想起瑞德哥会甲我骂。哎，哦，我连阮兜爸皮我拢已经按捺袂好势啊！我今晚该哄太你，我是恁兜管家哟啦。哎，调好啦。哎，奇怪，我记得明明顶届就是9人车啊，哪会开袂开啊？因为你是一个大笨蛋。我妈妈打923呐。你是别人较早讲的呀？923啊，调好啦。啊！你看，人就伫遐。是你啦。谁啊？你有看到吧？你莫甲我讲，你连亲目睭看到伊带查某囡仔来遮，你阁无要报警啊？欺骗我的感情的，你假动作你。敢讲你无想要知影真相？信宏明明阁求我原谅，哪有可能目前你就甲别个查某白来？敢讲伊是咧骗我？无可能，我已经做伙遐尼年啊，伊无可能反背我。你唔通阁丢毒啊！哇，是咧讨笑我，你饲这型的是？可惜那个，哎呀，客房，哎，不要少，哎，慢踩呀。真是。好啦，我找恁饭店服务足好的啦，阮真正无需要。baby， 李信宏，你竟然真正？baby， 你先听我讲啦。baby， 你要拍我，你进前嘛是爱跳嘛？竟然真正带别个查某来开房间。我是送原北公主等来去困，这是妈的房间尔。你搁伫遐讲白菜，你到底要骗我到什么时阵？难的恁，谁让你甲这变态一定会出现伫遮？
啊！我看恁这是来这开房间的吧？我拢还袂讲恁偷食，你就先做操我俩餐？你是糟糕超鬼！你是怕耍白啊？我你们受寒冬的啊！家长报开！你唔食囡仔的啊？可怜的一定无力啊！你敢知影你偷偷啊带萱萱来饭店啊？你看阮萱萱单纯好欺负，你就要欺骗你的感情哦，垃圾鬼！你我听有清楚啊！我甲萱萱是清清白白的，若不是看到你带这查某囡仔来吃，阮才无想要起心丧命来踢破你这狗屎囡仔把戏啊！我来跟你讲话啊！那是袁美公主伊啉烧酒醉，我送你转来尔。要信不信输在恁啊！我唔信，你逐摆都为着袁美跟我冤家，一个人我，一个骗我，一个佫甲袁美暧昧。不过即摆事实就是，恁两个来饭店开房间。你别做呀，baby，咱两个人拢已经斗阵遮久啊，我个性感觉你拢唔知。我来甲你讲啊，我家己是出一支事，我爱算尔。啊，不过袁美我即摆无在替伊做代志。我会巴结你，然而我只会给我较侪机会啊！对，偷吃的机会。你今摆后尾要你讲话就对啊！好，慢点，咱就来讲。我问你，敢讲你就有对我完全坦白啊？你今摆身躯边有这些选择，到底我到底算啥？啊？我只是替世界集团跑腿小弟啊！讲一安怎考拢考袂到啊！对啦，你看我笨啊！你想要跟我分手啊？所以把所有的问题都压在我身上，安尼你就当接受我的扫兴，甚至是这个死弟哥对你好。你是要写句句啊，拢讲我笨啊？李雪雪，其实笨的人是你。原来你是安尼看我，那我嘛无啥物好讲啊，咱就到这为止。等我目睭顾着喇嘛，才浪费时间伫你的身躯顶。今仔日的代志，我一定有人讲。家囡仔。雪雪啊，你创啥？无啦，我只是想要给你安慰尔。我知影你是因为我妈的关系，才会对我遐尔好。可敢免请你莫安尼，真正会互别人误会。是要误会啥？我关心你，迄是天公地道的代志。我真正去感谢你为我做的一切。啊，不过每一个人拢骂我是小三，我所拢无法度解释。刚刚我离开病院，才有法度解决问题。雪雪，我拜托你莫安尼，我请你莫安尼，我拜托你。哎，李院长，歹势，有甲恁交代着无？无啦。好，连工就要讲啊吼。是不是蛮误会啊？你别烦恼，你嘛不做啥。我要死结，我要离开这一切。雪雪，你不是孤孤单单一个人，你还有我啊！我拜托你，莫跟你讲孤孤单，好不好？我拜托你，莫跟用妈做借口接近我，我拜托你。雪雪，你放手，你莫安尼给我放过来，别叫你放过来。雪雪，我不是别人，我是你的亲生爸爸。
我是你爸爸。萱萱啊，你是我的亲生查某囝。哪有可能？我无爸爸，我妈做细汉就跟我讲，我爸爸已经死啊。是因为你爸爸有苦衷，所以才骗你我已经死啊。我妈妈可能骗我。我有伊的相片，包括伊亲手写的批。你看，我无想要听。从今仔日开始，我无想要再看到你啊！萱萱啊，我今晚安怎解释拢无路用啊！伊遐尼伤心，阁有啥物人会当安慰伊？博文，我需要你斗相共。